在这17天的装潢木工教学课程中，我们将带领您进入木工的奇妙世界，从隔间到天花板，从造型窗户到造型天花板，让您一窥装潢的无限可能性。这个假日课程将为您揭开木工技艺的神秘面纱，让您在轻松愉快的氛围中学习装潢的精髓。在课程中，您将学会如何制作精美的隔间，让空间更具层次感与美感；探索天花板装潢的艺术，打造独一无二的装饰效果；深入了解造型窗户的设计与制作技巧，让窗户成为空间的焦点。并且亲手打造精美的造型天花板，让天花板不再只是一片平淡无奇的区域。除此之外，我们还将教授您制作精美门片的方法，让您的门具有独特的风格与质感。透过这17天的木工教学，您将掌握装潢的精髓，成为一位装潢真正的装潢大师，展现您的创意与专业。